记事第十六。十，孔子曰：“君子有九思。事思明，听思聪，色思温，貌思恭，言思忠，事思敬，疑思问，愤思难，见得思义。”十一，孔子曰：“见善如不及，见不善如探汤。吾见其仁矣，吾闻其愚矣，隐居以求其志，行义以达其道。吾闻其愚矣，未见其仁也。”十二，齐景公有马千驷，死之日，民无德而称焉。伯夷孰其恶于首阳之下，民道于今称之。其斯之谓愚。